希伯來書第12章第1至29節，專一注視耶穌。所以，我們既然有這麼多的見證人，像雲彩圍繞着我們，就應該脫下各樣的累贅和容易纏住我們的罪，以堅忍的心奔跑那擺在我們面前的賽程。專一注視耶穌，就是信心的先驅和完成者。他因為那擺在面前的喜樂，就忍受了十字架，輕看了羞辱，現在就坐在神寶座的右邊。你們要仔細思想這位耶穌如何忍受罪人的頂撞，免得疲倦灰心。主必管教他所愛的。你們和罪惡鬥爭，還沒有對抗到流血的地步。難道你們忘記了神勸你們像勸兒子一樣的話嗎？他說：我兒，你不要藐視主的管教，受懲戒的時候也不要喪氣。因為主所愛的人，他才管教；所接納的每一個兒子，他都懲罰。為了接受管教，你們要忍受，因為神待你們就像待兒子一樣，哪有兒子不受父親管教的呢？所有做兒子的都受過管教。你們如果沒有受管教，就是私生子，不是兒子了。還有，肉身的父親管教我們尚且敬重，何況那萬靈的父親，我們豈不是更要服從他而得生命嗎？肉身的父親照着自己的意思管教我們，只有短暫的日子；但是萬靈的父親管教我們，是為我們好，讓我們在他的聖潔上有分。但凡管教，當時似乎不令人快樂，反使人覺得痛苦，後來卻為那些經過這種操練的人結出平安的果子來，就是義。舉起下垂的手，挺直發軟的膝頭。所以，你們要舉起下垂的手，挺直發軟的膝頭。也要為自己的腳把道路修直，使跛者不致扭腳，反得康復。你們要追求與眾人和睦，並且要追求聖潔。如果沒有聖潔，誰也不能見主。你們要小心，免得有人失去神的恩典，也免得有產生毒害的根長起來禍害你們，使許多人被玷污。又免得有人變得淫亂和不敬虔，好像以掃一樣，只為了一餐，就把自己的長子名分出賣了。你們知道，後來以掃想要承受祝福，卻遭拒絕。他雖然帶着眼淚尋求，還是找不到悔改的機會。不可背棄那警戒人的神。你們不是來到那座摸得到的山，那裏有烈火、密雲、幽暗、暴風。號角的響聲和說話的聲音，那些聽見這聲音的人，都請求神不要再向他們多說話。因為他們擔當不起那命令，就是走獸碰觸這山，也要用石頭打死。當時顯出的景象是那麼可怕，連摩西也說：我非常恐懼戰驚。你們卻是來到錫安山，就是永活神的城，天上的耶路撒冷，在那裏有千萬的天使聚集。有名字登記在天上的眾長子的教會，有審判眾人的神，有得以完美的義人的靈魂。有新約的中保耶穌，還有他所灑的血，這血所傳的信息比亞伯的血所傳的更美好。你們要小心，千萬不要棄絕那位向你們說話的神。要知道，從前那些人棄絕了在地上警戒他們的神，尚且不能逃罪，更何況現在我們背棄從天上警戒我們的神呢？26當時他的聲音震動了地，現在他卻應許說，還會有一次，我不但要震動地，還要震動天。27還會有一次，這句話表明，作為受造之物，那些被震動的要被除去，好讓那些不能震動的得以流傳。28所以我們既然領受了不能震動的王國，就應該感恩，照着神所喜悅的，用虔誠敬畏的心侍奉他。29因為我們的神是吞噬之火，